越南制造要取代中国，先把电玩明白了再说吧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朱。电力是现代工业的生命线。越南这个拥有约1亿人口的国家，正面临电力供应的严重挑战。越南的电力主要依赖火电，其中24座燃煤电厂发电量达1279亿度，占总发电量的46%；9座天然气发电厂发电量为281亿度，占总发电量的10.1%；水力发电量832亿度，占总发电量的29.9%；太阳能269亿度，风能105亿度。总的来说，越南的化石燃料发电占比超过56%，高度依赖燃煤发电，但自身的煤炭产量有限，发电用煤严重依赖进口。2024年的前4个月，越南的煤炭进口量达到2056.88万吨，比上年同期大增72.3%。一旦国际煤炭市场出现波动，越南的电力供应就会受到严重影响。此外，越南的电厂建设在很大程度上严重依赖国外技术，例如位于平顺省的永新燃煤电厂，其2台620兆瓦级超临界火电机组是越南首个使用当地无烟煤的超临界 W 型火焰锅炉发电项目。该项目的设计和建设完全采用中国标准，直接带动了约87亿元的技术、装备和服务出口，真正实现了中国制造。该项目于2015年7月18日开工，2018年投入商业运营。多年来，我国已帮助越南建设了多座大型发电厂，为越南的经济发展提供了强大的支持。然而，2021年我国宣布不再新建境外煤电项目，这意味着越南将很难再获得便宜且稳定的煤电。另外，作为越南重要的电力来源之一的水电，其发电能力却受到天气条件的严重影响。一旦出现干旱，水力发电的产量就会大幅下降，导致电力短缺。例如2023年，越南北部出现大旱，导致水力发电大幅下滑，加剧了越南的电力短缺问题。越南在2023年发布的第8号电力规划中提出，到2050年可再生能源比例将达到70%左右。然而，太阳能和风能发电技术仍然需要依赖我国的技术。在电力传输方面，越南的电网能力相对较弱，这阻碍了新产能的整合，特别是可再生能源项目的整合。越南国家电网共运营153座变电站，500千伏线路7996公里，220千伏和110千伏线路17240公里。越南110千伏以上的线路总长25236公里，仅有我国广西的一半。越南电力供应的不足，不仅影响了民众的日常生活，也对其工业发展造成了重大阻碍。特别是在夏天，电力需求激增，越南的一些工厂，包括富士康，不得不减少生产，甚至停产。例如在2023年的夏天，三星、佳能、一迅等在越南的外资工厂因停电造成约14亿美元的巨大损失，这对正处于发展关键时期的越南来说，无疑是个巨大打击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越南开始从我国以及老挝等邻国进口电力。去年5月，越南与中国南方电网签署了110千伏深沟至芒街联网工程购售电协议。根据协议，广西将向越南每月供电约3000万千瓦，这也是广西时隔7年后再次向越南输送电力。然而，这仍然无法解决电力短缺的问题。2024年才刚刚进入6月，越南官员就要求富士康自愿将其位于越南北部的6家工厂的用电量减少30%，而富士康是苹果的重要供应商。接下来的7、8、9月将更加炎热，对于富士康的供电来说，将是个更大的考验。看到越南的9年后，我国的广西开始推动中越更高电压等级联网，以增强电力供应的保障能力。同时，广西正在深化与越南电力企业在电网、电源管理和技术等领域的长期合作，为进一步扩大电力贸易规模做出贡献。也就是说，越南在电力方面的能源和技术严重依赖外国，其生产的工业品每卖出去100块钱，中国的机器成本占20块，中国的原材料成本占50块，将来再卖电，电的成本可能再占10块，这不就成了给中国打工的打工仔了吗？因此，如果越南想取代中国成为制造业大国，就先把电玩明白了再说吧。你怎么看待越南的电力短缺呢？欢迎评论留言，关注我看更多精彩视频。龙哥给越南供电1度4毛7分钱，即使这样，对方还敢嫌，得寸进尺把技术点，我们该怪你吗？去年5月份，在广西防城港东兴市，广西和越南正式签署了110千伏深沟至芒街联网工程购售电的一个协议，商定给每月供电3000万千瓦左右的电力。隔了7年，中国再次卖电给越南，多亏了东大出手，小越上万家企业才有源源不断的订单。听到这儿，好多人不乐意了，感觉区别对待。为什么我们用不到如此便宜的电？因为用的是上网电，4毛7是出厂价，不是电厂直接发电给用户的。如果等越南人民最终用上电，要加上计算传输的整个过程的线损、设备成本、人力成本，降压的一个变电设备损耗就变0.8乃至1元1度。反观国内呢，是把后续的线路铺设和这个维护增加之后，才是5毛钱1度电啊。况且卖给越南的电呢，其实都是绿电，就是采用水利设施、大风车、光伏板等这种再生资源发的电。他们呢必须集产集送，发多了用不完。刚好越南电荒离广西又近，龙哥做个顺水人情。东大的雪中送炭似乎变成了养虎为患。之前龙哥没给小越供电，本国工厂停产一大半，三星、苹果、富士康追着要订单，老板们急得团团转。去年中越合同一签，车间日夜加班，小越尝到了一点甜头，开始蹬鼻丧脸了。今年2月份双方会谈，他们先对中国的电力建设大夸赞，特高压技术让我们眼线。紧接着画风突变，表示自家对长期依赖进口电不满，希望中方能够在建设水电站方面传授点先进经验。龙哥也想成传人之美，想把火电技术线，可你鹰将爹不干，说为了环保，为了碳中和，我们无奈之下只好暂停对外的一个电力技术输出。早在第76届联合国大会的一般性辩论会上，东大就承诺支持发展中国家绿色能源、低碳发展，不再说是新建境外的一个煤电项目。如今小越你铁脸开大，冬天戴皮帽你不动脑瓜子，兔子话都放出去了，怎么可能给你放特权？真以为是我们丢下黄羊撵兔子，不知哪大哪小吗？越南想甩掉龙哥单蛋，未来5年投资9838亿元想自主发电，口气很多，想实现属实很难。算得上矮，坐高凳也够不着，越南没机会，只能从欧洲或日本买。但是这2家的设备造价呢，没有更贵，只有最贵。何况霓虹帮忙修建的高铁至今没通车，再让他接手发电基建，相当于在大街上撒传单，白给。火电设备买不了，水资源没有大河流，缺乏山岭造成的地势差，很难建成大坝，实现水力发电排出到最优解，能选的只有核电和这个太阳能资源。总结下来，火电缺设备，核电没技术，水电没条件，风电、光电、潮汐电难以满足，辅助拿啥发电？拿爱发电吗？综合考虑，小越对发电再积极，也就只是小姐的心压坏了命。既然选择了世界工厂这条路，就不要见异思迁。政府有心钻研，可企业经不起折腾。白菜电价的稳定呢非常知足，用上中国廉价且稳定的电力供应之后，很难戒掉了。输电线这把工具用好了，也可以是悬在头上的达摩克利斯之剑，关键时刻有大用。所谓的塔利青山电月川，无形能源安南传，带动工厂连轴转，托起小越半边天。